大家好，我是小静，欢迎收看 Maxoner 大设计。夏天一刻都离不开空调，可是空调只是降了室温，把热量送往了室外，就没有能让整个地球一起降温的方式吗？由美国科罗拉多大学的华裔教授杨荣贵和尹晓波教授发明的新型薄膜，就能不插电、不烧油，自己降温，还会把热量送到外太空，让整个地球一起凉快，堪称完美。这种新型降温薄膜看着和保鲜膜一样，但它的内部却大有乾坤。它的外层是50微米厚的塑料，中间则随机镶嵌着许多直径8微米左右的玻璃微珠。通过红外电磁波，它会向外辐射能量，从而实现制冷。实验显示，在中午阳光直射下，薄膜都能让与它接触的物体温度狂降17度左右。这要是贴在屋顶上，夏天就和春天一样，空调都省了。而且它发射的电磁波波长为8到14微米，地球的大气层几乎不会对电磁波产生任何阻力，热量能直接穿过大气层被发射到零下270度的太空去，整个地球都能一起降温。据悉，这种材料的成本很低，只要4块钱每平方。现在已经有了成型的生产线，教授们的下一步目标就是要实现它的商业量产。到时候要是能直接做成衣服，就能穿着过个凉快的夏天了。当然屋顶上更是少不了，不过到了冬天就要记得把屋顶的膜撕下来了，反正价格也便宜，比起交电费还是要划算些。视频元素来自 University of Colorado 及互联网，由 Maxoner 创意公园翻译、剪辑制作。感受最美的创意生活，请关注 Maxoner 创意公园。